VIP，我是 Vicky， 我是 Sharon， 耶！那今天我们看的是哪一部电影呢？到底是哪一部那么催泪啊？片名叫做《无价之宝》。看到我的眼睛了吗？很肿哎、有没有特写？但是大家误会了，他这不是化妆哦，是刚刚哭肿的这样子。我一看完我直接冲进厕所，你知道吗？我有看到，我以为是你发生什么事情，因为我发现我眼睛周围粘满了卫生纸，真的哦。对，赶快去清卫生纸。而且我觉得，就是这一次演员的部分，真的都是硬底子派的演员。不过这部片因为蛮催泪的，然后我觉得这部片的演员演技都真的很发挥到极致，真的。那首先女主角呢？女主角大家都知道啊！我一看到那个预告片就想说，哇塞，好久不见的鬼后厨重回那个大荧幕。何志远，哎呀，何志远表演的很好哎，真的，出道这么多年了，还可以在这部片里面再去演大学生，而且还很青涩那种。对呀，我们也想要当大学生。然后另外一个演员他是陈东日，可是大家对于他的印象的话，大部分都是以配角居多。我觉得我好像就是三不五时什么片，好像很多类型就会看到他，都会看到对不对？他。这部片他完全是他主角，而且完全他演技发挥到极致。对。 아주 나를 치고 눈가를 부릅대야 겨우 원금 받는 거야. 아저씨 이름 뭐예요? 조석이. 조석 아저씨는 처음에 무서운 사채업자인 줄 알았는데요. 어린애가 저 한 장 갖고 싶대잖아. 그럼 줄만도 하잖아. 얼마에? CD만 있으면 뭐래. 음악을 들어야지. 고마워요 아저씨. 알고 보니 피아노를 잘 못하는 따뜻한 아저씨였어요. 잘 살아. 담보가 마음에 걸려서 그러세요? 그런 거 아니야. 然后另外一位男配角呢是金熙媛，神之一手的那个石老师。哦，对。你之前也会觉得他是以搞笑啊，让人家觉得就是爱一个欢乐的角色。他这次他就真的是演一个很深情的。其实我觉得他算这部片里面的角色也是稍微带一点诙谐的。哦，对，突然会讲一句话，让人家对他在那里面对负责当一个就是比较诙谐一点的那个角色。他后面也都是演技很流露、很自然这样子。요리는 그냥 포기하면 안 돼요? 그냥. 종배 아저씨는 매일 이렇게 구박을 받지만 알고 보면 주석 아저씨의 뒤도 없는 짝꿍이랍니다. 주소 좀 찾아보라고 급하니까 야. 급하시면 부장님 저 바꾸. 담보야, 다시 알려줄게. 그리고 저에게는 항상 다정한 삼촌이에요. 죄송합니다. 이거도 대봐. 이것도 완전 분홍색이야. 네. 가자. 저기 도장, 복사, 쫙. 何志远其实他也就只有占一半，真正的这个重点是那个小哦福星朴子昭仪。我第一次看到他，已经不是第一次出演，这样子吗？在大概前几个月，就8月的时候有演一部电影，是由李正宰主演的《魔鬼对决》。我们那时候为什么没有去看魔鬼？因为我们去看失速，我们去看丧尸了。我们之前是速列车的，就是心得啊，如果大家有兴趣，可以再去点一下。没有错，如果大家对于像《魔鬼对决》这种暴力动作片有兴趣的话，也推荐大家去看一下哦。我了一下，发现他是为了这部片，他有特别去选秀试镜，而且在几百个、300个对被选出，脱颖而出这样子。可是上因为他要演的是何志远的小时候，所以他还要配合何志远的那个脸型，而且有挑过，真的。小女孩我走起来呢，瞬间很灿烂的脸，然后又是甜甜的叫着，就是叔叔啊，那个真的是，就让人觉得啊，好可爱的小孩这样子，会甜到心里啊，真的哦。对，也。 두 달치나 밀렸어. 저는요 어느 날 갑자기 담보가 되어 아저씨들과 살게 되었어요. 엄마랑 잠시 떨어져 살게 되었지만 괜찮아요. 저는 씩씩하니까. 맛있어? 근데 담보가 무슨 뜻이에요? 야 담보. 담보야. 담보냐? 담보.荧幕
幕呢，就是车子塞车嘛，然后小女生就是趁机打开门，车门以为说会不会是6点要开始了，比如说去追小朋友，然后可能会有一些笑点啊，被小朋友整啊，就没想到就是催泪的开始这样。期待的，那个神之一手搞笑的石老师是不是好笑又要来搞笑了？可能没有啦，他唯一让我觉得有点好笑的是他好像老先生这样体力很差这样子，追到白卡那样子。对啊。我觉得装的好不好？只是他不想跑。那既然催泪的开始，那你催泪的地方是？我觉得因为前面对我来讲都还好，就是一个铺陈的叙述这样。对。那真正的就是催的一个片段，就是那个小女生被卖掉嘛，然后男主角去救她的时候，那个就哭着叫着她啊，就是，然后去抱她的那2个字真的很催泪啊！难不成你在这之前就哭了吗？被发现了，我的哭点爆哭，真的假的？我在他那个前面呢，就到了路上的流浪汉这样，是被骚扰，没想到这个大叔就突然出现了，像个英雄一样救了他。这女孩牵住他的手之后，我觉得这就是一个他对他开启心房的一个开头了。因为他原本还想要逃离他们的身边，对，这个瞬间他接纳了这个叔叔，明白说叔叔是真的对他好的人。也是小女孩主动先去接受他，对，从这时候就开始感动啊！真的吗？真的，他们相处的过程都觉得很感动。对啦，对，就是大叔啊，他明明就是一个传统男子汉的形象啊，然后因为工作的关系也比较现实面，然后他却开始就是对小女孩付出的更多，这样也被那个旁配角就是吐槽，就是说明明很在意，然后又总是不在意。对啊，我还记得他说你为什么没人情味这样，我不可以帮他一下这样。只是说从这里我就开始感动了，真的，我就觉得他原本这个大叔他对自己都很吝啬，对不对？结果他往金钱这方面开始会去愿意满足这个小女孩，就自己掏钱啊。对，之中他的表情，我觉得他变得越来越温柔，就是慈祥的表情慢慢的出来，然后开始走进导演的陷阱里。对。然后所以我的眼泪就开始卫生纸一张一张的抽出来，所以下次要带3包卫生纸，真的。不然我其实有发现你不够用，结果我发现我剩下2张，不好意思哦，我的鼻子没关系，我下次带3包，好不好？从这边拿出来这样子，跟那个大叔从袜子里面拿出来掏老本那样子一样。那我忍不住想问你，如果从底裤里面拿出来，跟从袜子里面拿出来，你比较可以接受哪一个？袜子。后来我觉得一样恶我刚刚是不是讲了什么？后来我觉得。会变成老妹的口头禅。然后大叔不是就是这样子一直无私的对他付出，然后供养他长大。오늘 추방해요. 그건 왜 이러냐? 엄마가 돈 벌러 멀리 갔다고. 야야야야야! 야! 어디 함부로 자식아 남의 담보에 손을 대? 짱이었어. 아저씨. 나한테 아파요. 거기 가 있으면 엄마가 진짜 데리러 오는 거 맞아요? 是他就是去帮何志远找他的另外一个亲生爸爸。对，难怪我觉得会叫无价值。这就是双关啊！想到大叔还居然真的找到了何志远的亲生父亲，让他去相认的时候，我觉得也超感动。我要讲这个点就是呢，因为他知道他的爸爸的不错，所以他也就默默的走开，去等待说结果会是怎么样。对，突然接起一通电话，然后就听到了何志远叫爸爸2个字，那一瞬间他的表情，我真的是马上2行泪又掉下来。一听到那个爸爸那2个字，我就觉得你也掉眼泪了，你哭点不是比我，还有哭点也很低，不要这样子。然后接下来我要讲到我又要泛泪了，不要哭不要哭。就是原来何志远就他长得更大之后，这个过程之中有发生一些病变，对，导致他失踪了。相遇的那时候，可是大叔不认得他，可是他依然叫着他的名字，这样子。他的演技在这个彩蛋的地方整个大炸裂，你知道吗？你必须要在一个非常嘈杂的状况下，然后是一个失能的人，然后你要很冷静，在转头过去看那个何志远的时候，一个慈父的那种眼神。对，然后但是转回来之后，又是继续失能的状态。他叫那名字意义很深对，对，感动到
那个片尾曲都出结来了束？吗？是吗？对啊，我是一听到看到他叫他的名字，然后我又开始在爆哭这样子。那这样看来，我应该不用几颗星了吧？哦，不用啊，就是6颗星，啊，我知道啊，6颗星，哎，不是，就破表的意思啦。哦，我下的结论就是催泪度6颗星，剧情5颗星， 5颗星，因为其 OK 实剧情算是我们都会想得到的，真的对剧。想要去哭一下、发泄一下的话，我觉得蛮推荐的。对压力大呀，然后跟男女朋友吵架啊，分手啊，然后离婚啊，没有啦，乱讲。大家有没有看过这一部《无价之宝》了呢？有什么心得感想的话，欢迎在下面留言跟我们分享哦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好，Maybe VIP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去找卫生纸啦。 자신이 좀 부끄럽지 않게 우리 아이들한테도 꼭 보여주고 싶은 그런 영화입니다. 담보 자신 있습니다. 담요처럼 포근한 영화입니다. 보러 와주세요. 다는 기회가 없습니다. 보물 같은 담보 영화 꼭 보세요. 보러 와주세요.